啊？你就住这儿吧，保证把你养的白白胖胖。我就跟我老妹儿在家住着呀。我有伴儿了啊！又是要煮肉的一天啊！刷锅。今天我的好朋友要来了，这是肉肠。找补。哎呀，拿不动。喂呀！啊！耶！哎呀，袋子烂了，放盆里吧。这找个肉还真不容易，还把我掉冰柜里了，你说？哎，剩下是大的了，拿不动了。哎，这还有一块大的，咱们留着。哎，到时候朋友来了煮着吃，看一看。当当当。哦，哈哈。哦。哎，你是不是整不下来你？哦，成功，回去煮肉。哎，回家。哦，哎，完了，回家煮肉又把肉漂丢了。回家，到家了，煮肉，玩个漂移，差点把肉漂丢了。用我的阿拇指开门。哎呦妈呀，还得砍牛排呀！哎呀，又成功一块。哎呀，这一块成功。肉肠。哎，凉水下锅。哎呀，这满登登，再来点山泉水，满满一大锅，想吃的朋友来安排。大葱，来点大粒盐，这一大锅啊，多放点盐。盖锅煮它2个点儿。哎呀，终于到了。到了，好久不见了！快走进屋喝茶，我都煮好肉了。是吧？嗯。哎呀，怎么样？温馨不？快坐姐，坐那。嗯，我自己做的糖。手工糖啊，自己包的。啥都会呀？是吗？开锅了，别煮烂乎了，咱们可以开吃了。绝子，你要是肉好，咱真的是你就在这待着吧，我保证把你养的白白胖胖。先整这个吧，那就这个在上面。哦哟，这么大吗？哦，慢点，别烫你手，我都不敢松手了，烫。这么撒上去。哎，还得是我俩配合。黄标牛排，黄标牛排，已出锅。你说咱们草原上。明明就都是一个地方的，但是就远呐啊！一说就几百公里，相隔600公里。就说是，你就说大草原上得有多大多辽阔吧？这是我们夏天就我们家草场上的，对，就自己家草场上的。你没看都不是很碎，拿刀剁的。这种的好吃。哎，但是味道嘎嘎的。我看给你嘎哪块？来，咱们来牛排。哇塞！谢谢老妹儿，快尝一口。肉肠，我待会儿再吃，先给你来。这大老远的，舅妈给灌的，是吧？嗯。啊，来，自己也整一块。那咱俩就吃吧，喝吧，大草原上。我这回不走了。哎呀，你就住这儿吧，保证把你养的白白胖胖。我就跟我老妹儿在家住着呀。我有伴儿了啊。欢迎姐姐来我家，这回不许走了啊，多待几天，然后天天给你做好吃的。行，我看出来了，我老妹儿第一顿就给我招呼牛排。干杯！干了！草原人民的热情，大口吃肉，大口喝酒。